立法院的新会期正式开议了，国民党团盘点了五大战场，要跟民进党政府来展开了攻防，包含了国会改革，还有瘦肉精的争议，台英 MOU 都是在野蓝白两党关注的焦点。另外，国民党团特别强调，调查周玉蔻的放言，这背后媒体标案要透明化，以及观光署禁止团客附录的旅游，详细的情形交给蔡炳宏。早安，国会大现场，我们今天邀请到是委员林思明委员，早安。早安。好，委员，我们今天想要来聊一下，因为今天是刚开议的第一天嘛，那国民党团这边是不是也有一些比较优先要推的法跟一些议题？因为现在呢，就有传说你们现在有设定了五大战场，除了我们现在最关注的这个瘦肉精的问题嘛，然后还有就是包含像是台印 MOU 的问题，然后现在甚至好像连周玉蔻的这个媒体放言背后的这个得标的出自好像也要查嘛，那是不是还有一个蛮重要的，就是说在这个观光署禁止旅游团来旅游团去大陆这个部分，这是不是你们也是未来在现在这个会期要来特别着重来去质询这个执政党的？是，我想我们新会期哈也新民意啊，那我们针对国会改革的法案，当然是我们这个会期呢哈新会期要优先推出的。当然我们还有这个议题方面有刚才您提问的这几个议题，包含我们瘦肉精食安的议题呢，我们在这个今天会做协商，那我们要请行政院做专案报告啊，针对民进党执政这八年来对于食安的问题呢，他们这个在各项我们民众疑虑的方面他们到底做了什么样的一个行政的一个措施当然还有针对我们前几天台印签订 MOU 啊，我想这个部分呢我们对于执政党呢这个说法选前一套选后是一套，我想我们非常这个不能接受，尤其很多的配套措施都还没有讲清楚说明白就贸然的签订台印的 MOU 的协议我想这个部分也是未来我们要监督的一个方向另外我们针对这个我们这一次呢，交通部观光署呢，去对于我们的朝令夕改原本是宣布3月1号，我们就可以呢，由旅行社来组团到大陆来这个观光但是呢，却一直禁令，突然间又片面宣布说只开放到6月1号，我想这个就很明显的看到民进党的执政呢，可以说是朝令夕改了我想，而且这样的做法呢，显然是在法源上没有任何的一个法源基础呢，这个对于我们一个可以依法行政的国家来讲的话，我想这样做呢，显然是民进党叫做专制独裁。我想我们一切的行政行为都要依法行政我们对于这一次的这个观光署片面的宣布说是我们朝令夕改呢，把原本已经推出的所谓的我们恢复疫情前的我们可旅行社可以组团到大陆来观光旅游以一纸这个命令呢就来禁止到6月1号开始就不行。我想这个很明显的就是有政治操作了这个就是非常这个不当，而且违背我们的法律。那么他们为了去这个讲说这有法源的基础呢，还强行的去片面的解释我们的法令我想这个就是一个专制独裁的一个说法所以我们觉得民进党的执政呢可以说是荒腔走板那我们是呼吁那个民进党政府就我们的观光署片面来宣布禁止我们的旅行社从6月1号开始呢组团到这个中国大陆来观光旅游这个禁令呢能够赶快的撤回了我们认为恢复两岸的观光交流才是这个我们两岸呢能够理性的沟通，理性的对话，我们不要再以对抗的思维来跟中国大陆来做交流。我想我们过去两岸呢所辛苦建立的善意的这些对话交流的基础呢，因为民进党执政八年，以对抗代替交流，代替对话，代替沟通，我们一点一滴的在流失当中。我们希望新的政府新的民意的一个基础之下呢民进党赶快的悬崖勒马了
我想相关的行政行为一切还是要回归到民意所向、民心所向，以及我们啊法规的基础，而不要再以啊这个政党的利益啊一个专制独裁这样子的一个的一个行政行为呢啊来这个啊对很多的一些啊我们的行政行为呢啊做出违法的一些啊这个举措，我想这是非常不当。这边他就有提到说，人民组团去会危害到国家的利益，这是会危害到什么样的利益吗？是，我想这个讲法就非常不合乎逻辑，因为我们现在啊，对于说个人自由行，我们到中国大陆去啊，我们是完全是啊开放的态度。那有旅行社他们组团到中国大陆来观光旅游，我想这个就难道就会这个个人自由行？如果以他这样逻辑，个人自由行不是也会危害国家利益吗？那你也开放，那现在组团去是让旅行社更能够保护我们民众到大陆旅游观光，它的啊这个便利性以及它的安全啊，我想这样不是更合乎民众观光旅游的利益吗？怎么会危害到我们的国家利益呢？所以民进党的执政，我们刚才提到就是荒腔走板、不合逻辑，而且在法律上可以是刻意曲解我们法律的规定，讲说啊这个。会违反我们的国家利益啊，损害我们的国家利益。我想这个是啊，这个为了啊达到他们的一个不当的行政措施，这个曲解法令的一个说法。那另外在周玉蔻放言这部分，是不是国民党团这边也要来查背后的这个标案也好，或者是出资者也好，这好像也是你们未来要着重的。是，但只针对放言吗？还是会有其他媒体？是。我想我们国民党的委员呢哈的每一位都有他的专业哈，那徐小青委员对于啊这个放言呢，过去对政府的标案呢哈，那很多都是由周玉蔻的放言来这个取得这些标案，我想我们要一一的清查，因为毕竟我们媒体我们要一视同仁哈，不可能说哎全部都是啊丢给亲绿的媒体呢啊媒体人啊他们来做这个我们得到政府的一个标案，那所以我想不止周玉蔻了哈，为了还有其他不管是这个其他几家的媒体，那么得到政府的标案哈，为什么会那么多，而其他的媒体哈却得不到啊，我想这部分我们也要请这个政府呢啊相关单位哈，尤其这个 NCC 哈，你应该这个清查清楚了哈，还有各部会啊，对于他们把相关的这个啊媒体宣传的啊这些经费呢哈，去特别啊这个啊去对部分的特定媒体呢，特别的啊让他们来啊这个取得啊这些标案，我想这部分他们要讲清楚说明白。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